说要发菩提心，这个心是可以怎么去发？因为我们有一个就是个念头，菩提心就是说你要你想成道成就无上正等正觉的心叫菩提心嘛。那么这个菩提心，那刚开始发我们就是发个念头，就是发个愿望嘛，发个愿望。为什么我们就像我刚才说的，当你了解这个事情的真相，觉得情感也罢，生活里边很多问题是很无奈的，老虎吃羊的问题啊，这些当你解决不了它，但是当你知道有一种智慧可以让你凌驾于所有的无常这些之上，让你去清醒的看到这些问题的本质是什么的时候，这叫觉醒。其实发菩提就是你要觉醒，成就无上正等正觉，你才能觉醒。当你有这种觉醒的心的时候，你已经发了，无所谓你说我要今天要成佛要去想这么一回事。当你真的知道说这个世界众生在颠倒梦想里，在苦苦乐乐中，而且你现在才知道一道啊，当你看到无量无，我们现在是三善道啊，人道是善道啊，都这么辛苦的话，三恶道的苦你就可能能想象了，畜生地狱恶鬼的苦是你无法想象的。当你知道你的生生世世一直在这面轮回的时候，还有三恶道，你还可能掉三恶道的时候，这个时候你想觉醒，你想说我是否能够自己做主去找，把整个自己的生命掌握在自己手心里，去了解清楚。当你发出这样的念的时候，想觉醒的时候，这已经在发菩提心。因为他没有一个如来的智慧，为什么我会信仰如来呢？因为你发现这个世界比较过的啊，也是我自己，就说你发现只有释迦牟尼的智慧，只有这个如来的知见能够带你走向这个觉醒的时候，那你可能就算信佛了。那你就可能你想觉醒就出离心啊，菩提心就都有了。你想觉醒的这一念就是菩提心。然后呢，你为了要觉醒，你放下了自己在这个世界的很多的名利情对你的诱惑，比如现在你坐在这儿，我们俩在聊天聊佛智慧的时候，你香港的同伴可能在打牌档，在喝酒喝啤酒，可能在跳舞，可能在做他们想做的人世间的五欲之乐嘛，可能在享受，在拍拖，在约会，在看电影等等。当你放下人力间的五欲之乐，你想弄清楚，你有迷惑，你坐在这儿，你静静地坐在这儿，看着去思考这些问题的时候，你的出离心已经出来了。因为你不在五欲之乐里，那些东西已经满足不了你了，那不是你要追求的。因为那些东西就是每天再多给你，让你每天吃喝玩乐吃喝玩乐，你觉得太空虚了，你要更高的东西，你要让自己能够安心的东西。这个时候你的出离心就已经出来了。因为你尤其你在佛学，你借助了释迦牟尼的智慧来去觉醒的话，出离心菩提心全部具足，这就叫发心。出离心菩提心具足的时候，那就你就会听，然后听闻释迦牟尼佛他是怎么样成就这种智慧的，然后他的智慧到底是什么。当然说佛学里边最重要的是空性正见，这种空性正见，因为是我们每一个人是本来就是空性的，本来就是如来。那我现在我以为我就是这个肉体跟六根，而且这种情绪啊，我很苦，那说明你现在看错了自己。那么如果你想找到真正的自己，成为如来之道，就是说你的本来样子是如来的话，那如来是什么？借由对如来的不断的了解，就是在修正佛法。如来就是空性，空性是什么？你不断的了解它，这就在修正了。这就在佛法里边基本上的条件都具足了，出离心、菩提心、空性正见。空性正见释迦牟尼佛现在不在，但有很多传法的老师，有的讲的不圆满，但是他能给你讲一点点。那可能佛的经典是讲的最圆满的，因为释迦牟尼佛留下很多讲空性的经典。哎，如果你受过高等觉，你可以去涉猎啊，或者身边的老师给你开示啊，都可以。如果这三点具足了，那么你已经是个佛子型，就是你在生活里边已经在，其实属于一个佛子。菩提心、空性正见、出离心全部具足，你已经是佛弟子，知道吧？然后不断的去修，那生活里边不断的给你制造麻烦，不断的有各种处缘，今天解决了这个问题，明天又出现另一个问题，然后你自己也不断的贪嗔痴慢生出来，善恶不断的生，触动了善的缘，你善心生出来，触动了恶的缘，你恶心生出来，不断的制造，一直到你知道这是幻境为止，不再被这种幻境干扰，然后身心清净，
就是一切是清，就是你也不善不恶，你也非你也不高兴也不痛苦，没有什么东西影响你了，是你空掉了。然后我执消失，自我就完全消毁消融，自我本身不存在，不是你总比你有一天消掉它了，你通过修整能把自我干掉，是自我本性它本身不存在，随着你的正知界的确立，不断的正知界确立，你自我的出现是因为你无明颠倒梦想，无明导致正知界智慧的确立，导致你的无明会消失，知道吧？无明消失，自我跟着无明就不存在了，因为是无明才建立起一个自我的概念，无明跟着自我消失以后，佛的智慧涌现出来，你就成道了。这个时候这个世界不存在缺陷，知道吧？这叫圆满。你在这个世界可以看到极乐世界，你不再无奈了，不再觉得这样也不对那样也不好，不管善不管恶，你都叫四现，都叫妙用，妙用空性，妙用这是如来的空，如来的直接，如来的境界。因为他不站在人道说问题，如来不是只是站在人力的角度说问题，他在这三界六道之外十维，他不是只说三维的，所以他在这很高的维度很大的，他没有甚至没有局限，他可以其大无外其小无内的微观道没有局限，宏观道没有局限来说真理，所以如来是说真理的，真相是你在做梦，所以你在梦中你让我们永远无从选择，因为梦境是跳跃的。你在梦中你比如你晚上做了一个梦，你刚梦到在美国，你下一个梦就梦见在中国，因为都是你的意识层面产生的幻境。你今天前几天在美国，你说今天在中国，你说我中间唯一的一个条件美国跟中国链接是你请了几天假，这些时空啊时空的运作、啊、对你是真实不虚的，美国中国请假还有完全是因为完全是来自于你的意识的链接，你意识里边有美国的过去，你在美国工作了那么久有很多信息的，而且在中国过去也经历了很多有信息的，所以你认为你现在在中国，你过去在美国你请了几天假，这是一个概念，知道吧？然后你在头脑就形成了一个此处彼处时间，但这些都是虚妄的，其实对你来说其实你不知道，这个时空包括地球银河系太阳系都是一样的，都是这样子产生出来的，只是你意识里边虚妄形成一个投影。当你了解正入这一点的时候，其实时间空间此处彼处美国中国全部会消融，消融在你的心相里，然后你就无处不在，无处不在，你会证得你不是这个名字，你不是这个六根，你会无处不在。但这个无处不在别人不可见不可知，别人见到的仍然是你的六根，因为人道见到你是眼耳鼻舌身意，在天道可能见到你是一束光，在地狱道众生可能看到你是一个最苦众生，跟他们是一样的，因为众生以他的业力的眼睛发现你，但是你什么也不是。所以醒来的有醒来的觉醒的心就是菩提心，从一个人道从一个时空啊轮回中觉醒，觉者为佛嘛，迷者为众生，你只是迷失而已，这相当于他在极乐的世界。一般佛的智慧，在佛的智慧下他不站在人道看问题，他站在三界六道更广阔的时空维度里面看问题的时候，人道的问题他不会在乎，没有什么能影响他，而且他也不会像你那样去评判人道的问题，说苦乐这种事不会产生，苦乐是因为有你嘛。但如果你是空性里边无我，谁在苦谁在乐，甚至极乐这也是相对于人力说的一个概念，谁在极乐谁在娑婆，根本就没有一个人在那里，空性无处不在，你要一定要这样说，他也在极乐他也在娑婆，无处嘛，无处不在。那所以如果就什么都没有关系的话，就是即使饿死了也没有问题。那是人力的看法，在你修道的过程中你千万不要饿死，在你没成道之前，成道了你要饿死随便，如果你成道你选择饿死我也赞叹，觉得你怎么能这样实现呢，你现在实现了饿死是吧，你是都谁实现这种绝招实现了饿死是吧，实现给恶鬼看了吗，是不是你在饿死的前面还开心的笑着，
你是先饿，为什么要是先饿死？但是你要没成道之前，你饿死了，那有点太遗憾了。何必呢？你可以不饿死呢，是吧？所以他因为佛学里边，他就是说修道是需要机遇因缘具足的。你修道也是需要因缘具足。比如说我们经常问一些极端的案例，所以地狱道众生是没有办法修行的，因为太苦了。当你濒临饿死的边缘的，对人力的承受力来说，人力苦到没办法起起正念正见，完全会陷到那种痛苦里。所以现在是和平时代嘛，现在和平时代，现在大家这个衣食还是最起码冻不死饿不死的条件下，如果修行，而且佛法还存正佛法的还存在，然后互联网又能让你迅速的能够接触到很多经典啊什么，这个时候修行是最好的。而且你又在三善道，就是说你在人道是三善道，虽然比较低一点，你又不在三恶道，所以这个时候你千载难逢的机会。如果流落到三恶道，你是没有机会修行了，甚至流落到天道太快了，你都不要修行，因为太享受了，修什么修，是吧？其实要不要修行，要不要成佛，要不要觉醒，这件事是个智慧来的，它不是一种信仰，不是说我要不要信佛，不像信其他宗教一样，我要不要信，这是个信仰。佛学的东西其实道主，一旦你接触到经典的空性这一点，现在你会发现它已经不是走信仰的问题，是你要不要做你的样子，做你本来的样子，你还是就在红尘里面就这么活下去，不管你是幸福还是苦还是乐。如果你要是想成觉醒，那要打破人道所有的执念，人道所有的概念，所有的定义通通打破，人道所有的理论都不适用，都不太适用了，都是戏弄了。空性正见在这，你本来的样子在这，无形无相，这不根本跟人道就不一样了。马上要进入无我，你还是男相女相吗？是不是？然后呢，你还要定义自己是什么样子吗？然后要定一个自我价值吗？然后什么是成功？成功跟失败吗？然后定义你是不是需要一段婚姻或者不需要吗？你是空性啊，唯一的定义啊，无我，而且你是一切啊，你是一切，这个是就是说连一粒微尘一颗草都是你的变现视线，你知道这很震撼的啊，名字上帝的感觉哦。但是佛不是上帝，因为那些东西佛没说他生了万物啊，他是一切都是他的化现，都是他，这个杯子也是佛圆满的化现，这个东西也是。如果假如我成道了，我真的空性，那宇宙的一切都是我，但是我也会坐在这儿，这个也是我，这个也是我，这个也是我，这个都是我。你会有身口意，所有的一切的体验都在那神通具足，法力无边。但是空性里边跟所有的，因为所有的相，你必须明白，所有的相都是假相。如果不明白这一点，你是不可能一切的。那杯子就是杯子，手机就是手机，你就是你。但是破除所有相名相，就是为什么要破相嘛？金刚经说，破了所有相，杯子假名杯子，非杯子，本质上空性。这个假名手机，非手机，本质上空性。这就是看金刚经，我假名养你，非养你。所以本质上都是空性的时候，我们就是我就是一切。所以修正不是说你抛弃了什么，拿起放下什么，你就能成道，是不着相才能成道。这个要求就是太就需要你站在一个很高的地基上去，就是知见上要很解脱的知见上去成佛了。如果我们修行了很久，人道的知见一点不放的话，抓得紧紧的话，我觉得也是很难成道的，很难解脱。从前我们是生生世世做了很多次各种各样的东西，六道轮回嘛。那如果再遇见我们就是猫啊狗啊什么都没做过，是吧？但到今天不还是跌倒梦想。Thank you.